这里是马来西亚东海岸3号公路，一条许多马来西亚人至今都仍未真正踏上的旅程。这里有着马来西亚最美的沿海公路，可以观赏到一路迷人的海景。这里可以探索到不同宗教种族的历史文化。这里也能品尝到当地的特色美食。在这里还能体验到令人难忘的活动。现在就跟着我的镜头，一起看看这段超过2000公里的沿海公路旅程，去看风景，去听属于这里的故事。我们在东海岸自驾游的起始点是从柔佛古来开始。如果是和我们一样从柔佛作为起始点的话，第一站推荐先前往丰盛港，这里有许多值得探索的景点，有兴趣了解的可以前往我们之前丰盛港的影片观看。第一站我们将直接前往彭亨的瓜拉隆宾，从古来开车前往瓜拉隆宾大约200公里，需要3小时左右。首先我们来到了这座江巴丹 Endau 隆宾，跨越了这座桥就会从柔佛州来到彭亨州地界。这里的阶梯当中格木是除了摩星阶梯，另一个能前往刁曼岛的码头。接着来到了我们在东海岸的第一个海滩班代辛布朗隆宾。这个海滩管理的挺不错，设立了许多停车位，也有厕所和小商铺，有观景台可以看海景，还有许多凉亭可以租用。海滩树林边也有很多椅子可以休息乘凉。接着继续北上，来到了下一个海滩看看。这里也有一些亭子，不过没有什么其他设施，属于比较小型的沙滩。接着我们来到了下一个城市北根北干。北根位于彭亨河河口附近，地处彭亨州东南部。北根作为彭亨州的皇城，承载了丰富的马来西亚皇室历史。这里有苏丹阿布巴嘎博物馆可以来参观。我们来的这天正巧是星期一，没有开门。旁边还有一个 Cafe Belibis， 也是当地知名的 cafe。而我们来到了附近的这家天乐茶室，这是当地知名的一家古早味茶室。我们点了招牌的咖喱面，咖喱面味道浓郁，酿量也给得很足。而这碗云吞面的味道就有一些过咸，比较推荐尝试他们的咖喱面。地点就在天后宫的隔壁。对面就是河边，这里也有一些小档口。吃饱后，我们就开车前往北根的海滩走走。我们来到了这个潘代拉坚大，这里的海水还蛮清澈干净的。这里还有个蛮大的莲花池。接着离开海滩，来到了附近的江巴丹切罗帕洛。江巴丹切罗帕洛是当地非常受欢迎的钓鱼桥，也是当地居民喜欢来休闲看景的小众景点。接着我们就一路北上前往关丹。关丹的第一站，我们来到了彭亨佛教会。入口处有提供鱼饲料来喂鱼。彭亨佛教会成立于1967年，是彭亨中历史悠久的佛教组织。这里有庄严宏伟的佛殿，也有安静清幽的园林。来这里休闲散步的感觉很不错，还有亭子可以休息乘凉，整体环境维护得很干净。
逛完园林后，我们走到万佛殿参观。万佛殿是东海岸最庄严宏伟的佛教圣殿之一。主殿供奉着高达18尺、重达50吨的汉白玉四角摩尼佛像，四周环绕着15000尊壁佛，气势恢宏。离开彭亨佛教会后，我们就前往我们在关丹入住的民宿。先拿到柜台注册后，再到信箱取钥匙。哇，很浪漫哦！这里有一个小茶几、休闲椅，还有我们的电视机。旁边这里就是海景啦，也带阳台的。旁边就是床咯，然后向后来这里有小冰箱。做水器、饮用水，还有这个是电磁炉。这里有切菜板啊、刀子、叉子、碗、杯子哦。洗碗水、洗碗膏。然后这个是我们的冲凉房跟浴室能打扫完，还很湿，不过空间很大。这边是厕所部分。是有做干湿分离啦，小空头。这里是餐桌，还有熨衣板。对面这里就是我们的灶台，整体感觉很不错。自己的停车位就在门口，这点真的很方便。接着带大家来看看这里泳池的环境。这里有按摩池，有独立的空间，还有躺椅。这里的景色太棒，临时把原有的行程给取消掉，好好在这里享受海景泳池。晚上我们来到了888 Food Court 吃晚餐，这里有许多美食摊位可选择。我们点了这家老字号摊位的虾面，他们家的虾面汤头味道香浓，虾很新鲜，味道很不错，喜欢虾面的可以来尝尝看。他们的鸡丝河粉也挺不错的，没有踩雷。还点了这家的烤脆豆包，点的这个是小份的，分量都很足，配料都很香脆可口。吃饱后来到了关丹的街上走走，先来到了这里的壁画街。这也是个可以跟关丹188合影的好地方。看到了附近有夜市，就来这里逛一逛。夜市就在彭亨州清真寺附近，这里还有个大操场进行着友谊赛。这个。最后在街上随意逛逛，结束了在关丹的第一晚。
关丹第二天的早上，来到了这家联心茶餐室。点了他家的月亮咖啡和招牌海南茶，味道还不错。烤咖亚牛油面包外皮酥脆，米香带点东阳的酸辣香气，蛮特别的。下一站我们来到了苏艾班丹 Waterfall。苏艾班丹 Waterfall 离关丹市区大约45分钟的车程，开放时间是早上9点到下午5点，星期五关闭。马来西亚公民的票价为每人3令吉，每辆车进到景区也需要购票进入。距离瀑布不远就能停车，位置多，很方便。沿着这个走道上去就能走到瀑布。一路上都有大树遮阴，走着很舒服。景区里还设有吊桥，是观赏瀑布的绝佳位置。从停车场走到吊桥，这里也只需10多分钟，不必爬几个小时就能观赏到如此漂亮的瀑布景观。苏艾班达 Waterfall 是彭亨州很著名、很受欢迎的瀑布。瀑布从3层倾泻而下，形成一个巨大的碧绿色水池。我们在这里待了整个早上，午餐前就离开这里回到市区。午餐我们选择了这间清真中餐馆，这里用餐环境不错，很凉爽，天气热的时候来刚刚好。菜单的选择也很多样，叫菜单点都有许多选择。我们点了点心和软壳蟹炒面，炒面味道还不错，但有点辣。中午天气热，所以我们先到附近的商场逛逛。eCosmos 是关丹最大的商场，这里涵盖了多个本地与国际品牌，是本地人常来的逛街好去处。接着我们来到了关丹最知名的海滩德洛全伯达，这里聚集了许多餐饮店，有 KFC、McDonald's、Starbucks 等。我们来到了这间 Lotte 的位置就在 Starbucks 的旁边。这里靠窗座还可以观赏到无遮挡的海景，是个喝下午茶的好去处。午茶后，我们沿着海边散步，吹吹海风。德洛全伯达是本地人和游客都爱来的海滩。那么有个连接德洛东干的木栈道，但现在已经封锁了，可能是因为年久失修，目前暂不开放给民众使用。也可能是因为时常有猴子出没，存在一定的安全隐患。哎呦，这饮料还不错哦。最后我们还去了班代本林洞。班代本林洞是个较小众的宁静海滩，这里最具代表性的就是海边那幅巨大的海龟岩壁画。在去年完工后，这里也因海龟壁画成为了新晋的网红景点。晚餐我们来到了这家很有特色的复古餐厅，这里有多个不同的用餐区域，还有一条壁画，它展示了关于这里的历史，还有许多复古收藏。楼上也有一些座位可以使用。我们选择坐在了门口附近的位置。这里的食物以西餐为主。这个是 Royal Bahang Roast Chicken， 这个是 Teriyaki Grill Chicken Chop，
吃饱后，我们来到了关丹188旁的河畔公园散步。这里还有出租脚踏车、电动车等，许多当地人也都会来这里钓鱼休闲。在这里能近距离的看到关丹188。我们在关丹的旅程就在此结束了，感谢你们看到这里。如果你喜欢我们今天的视频，请帮我点赞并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有你们的支持对我们的频道来说非常重要。下一期我们即将前往彭亨的影视小村落灵明，来体验到灵明必去的彩虹瀑布行程。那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